就论文，然后论文就这其实就是 Google 他们做的一个工作，就是用那个图像检索，检索增强，就用于检索增强吧。嗯，然后继承了 Google 一贯的作风，就是训练数据特别多，然后实验也非常充足。就是这样，而且这些数据还不公，有很多数据还不公开，对吧？不他们自己用的。他这里虽然说给了这个网页，但是他目前是没有公开，他说还在准备，也不知道会真的假的。根本就不会，这是谷歌风格。然后首先就是说他们认为相似的图像它可能在关键的地方是有不同的，但是不同的图像可能也是有共同之处的。然后目前的检索的方法就是只基于图像去检索，并没有基于用户的意图。然后他们就希望他们先去开发一个工作，能够根据原图像和用户的那个 instruction， 然后去检索出一个用户想要的图像。啊，就是把意图找出来是吧？把他的意图找出来。对。那我就看着他们的话，结合明确的搜索意图的文本指令，提高检索精度并用。哎，那这不是多模态吗？对，就是多模态的。对啊，你就是文本作为一个意图嘛，对吧？然后你原本的图像作为一个 picture model image model， 然后结合起来去搜索图片，对吧？对。哦，好吧。哦，他你看这个，我怎么觉得这个有点像讲故事的感觉？就是我们平时用的时候也是搜索多模态，那他这个多模态就说，哎，我这个文本是叫做意图，这一下子 level 就上去了。但是确实效果好很多。就比如说这里不是有个例子嘛，这个是那个迪拜的帆船酒店嘛。那他第一个例子就是说找到相似的图片，他就能直接找到一样的。然后第二个说是和他差不多的高的，然后他也能找到一个差不多。然后主要我觉得是最后一个比较厉害，就是说他是找到这个国家的其他的景点，他就能从这个帆船酒店找到这个迪拜的宋庄岛，好像是宋庄岛的那个图片。那确实厉害。以前图片搜索，他主要是想做这个，纯粹只是说相似搜索，对吧？对，它是那个就算有 instruction， 它也只是说还是依赖于图片去搜索的。它这里就是相当于是把意图给完全给它加入进去。然后它的贡献，它主要是第一个就是说它给这种检索，其实就是数据的创建嘛，带来一种新的见解。他就认为在同一个网页中出现的那个 image pair， 它是自然的，然后也可以用于自监督的高质量的数据，然后把这些从网页中收集来的 image pair 去经过这个这个是大语言多模态模型和这大语言模型去进行一个生成，然后就能构，然后最后构建出了3670万个训练数据，非常大，非常大，确实非常大。然后他还提出了这个 MagicLens 这个模型，它是它其实和我们就是多模态里面做法差不多，也是一个 image encoder 一个 text encoder 嘛，然后去融合起来。但是它的性能很好，优于现在的 SOTA， 并且模型的尺寸缩小了50倍。牛逼啊！对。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它在他们又自己又创建了一个目前为止最大的一个检索池，里面有140万张图片，就是图文对。然后然后在这上面进行了一个实验。人工评估发现正确率非常高，然后效果也非常好，还很好的理解人类意图。最后就是给了一个例子，就是这边这个例子，就是满满的亲情的味道，感觉。对，然后首先就是数据的生成，就是 Web 文档它包含着很多多模态的上下文，具有很多主题和交错的文本，然后从同一个网页里面提取的 image pair， 它往往会存在一些内在的潜在的联系，然后他们就认为这些 image pair 可以自然的去作为优秀的自监督训练数据。哎，等一下，然后他们等一下，数据。对，然后基于这样的见解嘛，他们就想要从网页里面去挖掘这些 image pair， 然后并通过大语言模型去生成这种开放性指令。这种开放性指令就表达两张图片，就是检索就是 query image 和这个目标 image 之间的关系。然后具体的做法就是，首先是去收集数据，然后先是从这 common crawl， 这个其实就是一个
开源的一个一个网站吧，算是里面有很多很多开源的那种那个网页，然后可以让你去爬虫。刚到时才这候这个，个，刚才讨论的论文里面也用了 comma，也用这个数据集。然后就从这个上面去爬了一堆就网页，然后把里面的网页里面的图像全部都拿出来，每一张网页里面的图像都被放在一组嘛，然后就意味着这些图像之间其实是有潜在关系的。然后因为一些简单的分组会引入一些噪声图像，所以他们就是首先删除了重复的，然后低分辨率的，还有一些广告，还有一些高度重叠的组。然后第二句，第二边，第二个数据处理就是把这个原数据进行扩展，就是它对每一张图像它进行了三个标注，第一个就是这个 alt text 标注，就是简单的描述一下这个图像，然后还有一个是 ICA 就是那个图像里面的实体。这里面有哪些东西，然后它会有一个描述，这也是用谷歌他们自己的一个 API 实现的。然后还有一个就是 caption，就是对图像的描述，这也是是用那个也是用谷歌的那个多模态模型，那个 PLI 哎什么来着 IM 那个模型，就是实现啊不是 PALI 这个模型去实现的。这个也是最近也发出来的吧，谷歌他们的。就是说目前最好的 SOTA 的图像描述模型，然后如果说这个alt text 不合格，也要就把这些丢弃。然后对于这个 ICA 标签，就是描述图像的各个实体嘛，然后还有一些一般的动作，然后最后是 caption 是由这个 PALI 去生成的，然后这三个数据就会用在下面的这个生成的这个阶段，然后下一步就是去。对这些图像队进行打分和过滤，就是他用那个 clip 去对这个 image to image 进行评分，然后也是用 clip 去对这个 text to text 进行评分。然后如果说两个图像它的那个 image pair 的分数还有这个 text 的分数很低的话，都会被删除掉。所以他虽然说他最终获得了3000多万张图片，但事实上他的整个图像估计是上亿的量级了，然后经筛过这么多选，处理，然后筛选的，不停的筛选，我感觉。对，然后下一步就是去生成这个 instruction，就是说，这个 instruction 就是这两张图像之间是什么关系，然后它就是，把这个 这三个 ICA、alt text 还有 caption 都给到他们的那个 PALM2 嘛。去那他是，生成那个描述，他然怎么后写的最是后个就会 clip 生，啊？这怎么写的是个 clip 啊？clip 是上一步，是现在哦哦是这个哦，啊，PAM2 去生成这个 caption，啊嘛，不去生成这个开放式指令，这个指令大概意思就是就是比如说这两张图片，上面这是一个玩偶嘛，然后下面是这个玩偶手上拿了个链子，那他们俩的关系就是说。Monster like this，就像上面这个 monster 一样，然后但是手里拿着一个链子，就是相当于是意图是找到下面这张照片，然后就生成了一堆这样的数据。感觉像是然后右找共下同角，点是吧？找共同对，点。然后右下角也是一个例子，就是说上面是一个相机嘛，然后下面是这个相机的电池，那生成的指令就是说找到相机的电池，那它的目标图像就是这个电池。就是这样去更好的对这个人类这对这个意图，然后下一步就是模型。其实模型上没有我个人觉得没有太大的创新吧。其实都是就是两个 encoder，一个是 efficient encoder，一个 language encoder，然后经过一些 self attention，最后去得到一个 embedding，和别的方法差不多。然后是训练它是用了一个。最简单的对比损失去训练，然后它这里有一点比较特殊，就是说，因为原本的查询图像和这个多模态的查询，就 image 和 text 的一起的来说，它其实是一个复例，而且是一个很硬的复例，什么叫硬处理？就是用这个 image 加上 text，很容易就找到这个 image queue，就很容易找到它自己。
但是我哦哦哦又不希望找到他自己。，OK，哦，懂了懂了，啊，完全不想找到他自己，其实。对对，所以首先对他的处理就是说，给他加上这个 text，就加了一个空白的 text，然后把这个空白的 text 加上这个 image，他也把它作为一个复例，就是说我在哦算 loss 的时候，我要让他远离我不想找到，OK，他，啊，对对对，有然道理。后就把这个和所有的其他的无关的图片都给联合起来去训练。然后实验证明，其实这个措施是比较有用的，就是在意图与理解上。那它 loss 其实就是这样，就挺简单。对，就是用了一个对比损失，然后用了一个余弦相似度去计算。然后后面就是实验，然后实验挺多的。首先就是一个就是多模态的检索 image，就是图像加上文本去检索 image 的一个实验。然后在5个数据集上，在大部分数据集上，它都是 SOTA。然后它是提出了2个模型，一个是基于 CLIP 去初始化它的非线性 encoder 和那个 language encoder，还有一个是基于这个 COCA。然后它就是性能会非常好。然后基于 COCA 的这个 large 模型，在这个比较有挑战性的这个 CRICO 这个上面，它的提升非常大，还有这个 DTIN 上也提升也非常大。而且观察这个 MagicLens 的 large 和 base 2个模型，可以发现它们都是有改进的，就说明其实这个方法还可以用在更大的模型上。不，就它们的数据可以用在更大的模型。而且他们只是简单的利用了这个双关编码性模型，还有这个对比损失，没有什么这不个饱部和，分也是是，对，这里也可以接着优化。然后第二个检索任务是 image to image 的检索。虽然说它这个模型是在这个 image text to image 上去训练的，但是它这里面的这些东西就可以很自然的去检索这个 image to image 这个任务，因为它其实相当于就是给一个空白文本嘛，然后它是在一个草图像检索上面去做了这个实验，就是你手人去画一张草图，然后让它去检索出这个真实的图像，然后也可以发现它的效果是特别好，非常优于 SOTA。还挺而多的，且其实。它这个其实就和我们之前做的工作一样，它就是一个模型对所有的任务都可以去用，就是单个 checkpoint，然后其他的模型它就是需要我，比如说我在草图上，我就要对草图的数据进行 fine-tuning，然后或者迁移到别的地方，它也要再 fine-tuning。那是因为它的数据收集的非常广，对吧？对，就是因为它的数据训练量特别那是大。不是因为它已经收集过了，所以它有这个能力。它收集各种各样的图片，它那个 crowd comer，你看它前面这么多上亿的图像里面，再去搜了几，搞出来几千万，这我估计这些东西早就有了吧？应该是的，对啊，那这个。因为就算没有它，一般来说大模型只要训练的够多，都会有一定的这种能力的嘛。是的，是的。然后最后一个就是 text to image，就是虽然说它的模型它并没有去训练 text to image 检索的这种方式，但是它把它认为就是它训练的 backbone 会比原本的那些好。因为他在那个就多模态的检索上去微调过了嘛，所以他的 backbone 会比较好，所以他把这个 backbone 再拿出来去做这样的检索，好吧。然后他发现，在 text to image 上，它的效果还是比较好的，但是在 image to text 上效果就不太好，就是会有下降，所以就是说它的 backbone 其实是可以用在 text to image 上的检索的。如果是我们做的话，我们的 backbone 肯定是 froze，对吧？没钱跑，所以只能跑那个线性投影层，对，然搞不了这后个填空。而且我其实我觉得，就是我不是之前有一些论文，它其实是训练 backbone 效果变差的嘛？我觉得可能就是数据质量不够高的原因，我也怀疑，高质量数据可能就是你说这会个我好，看到过，对。
那是因为人家的 backbone 本来拿来 backbone 呢是就是原先做这个 backbone 的那个项目呢一定是用了很好的数据对吧，然后你后面搞搞小玩意儿弄了那么点垃圾数据然后就想要把 backbone 搞上去，那别想了，不可能。对对对，你反而可能会扰乱它，我觉得是这样的。是的，对对对。然后他们认为就是因为他们多模态的学习过程中，他们的那个模型去学习了一些文本指令嘛，所以进而就优化了他们的 backbone。使得他们就算把 backbone 拎出来，也能在这些项任务上去达到很好的效果。你还是土豪，超能力啊！对，超能力。对，然后二是数据分析，就是他们去对比了两个数据集，一个是 compo diff 和这个 instructor packs to packs。然后这两个方法，一个是基于这个 instruction 模板去训练的。然后还有一个就是，不，一个是合成的，一个是基于这个模板去生成的。就说白了，他们俩的质量不是很高，而且语言比较单一，就是词汇多样性比较单一。然后就是效果是在这儿，可以发现他们的模型加上了自己的这个数据集，效果会很好。但是这一点什么意怎思么啊？说呢？就是说他们这个模型，然后用到他们的数据集，还是用他们的模型用到了这个 existing 的 training data？我怎么没明白？哦就是，IP2P 是指数据数是据吗？集，对，数据前面集。这个是模型。哦，这个模型加上这个数据集，那就是说明它这个数据集很重要喽，是不是？对，他就想说明他的数据质量非常好。啊，那这个。从一开始我们就知道，对，是的。对，然后右边也是一个case，就说它的那个词汇多样性很高，像左边这里是IP2P 的嘛，它有很多。单词，比如说 make、lock 什么出现了很多啊次，而且，hooking 这些单词都是很低 hooking hooking。粗力度的单词。但像他们会有各种丰富的词汇，而且每个都很均衡，甚至会出现 brand 这种细力度的标签。还是钱的味道。对，然后就是还是数据分析，就是说它的数据在就是不同采。不同量的数据下嘛，能不能有不断的提升？从平均上来看，其实是在不断的提升的，在每个数据上，虽然说有可能有单两个数据集有所下降，但是在总体上来看，还是一直在提升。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这种它的这个 instruction，就是如果说是模板的 instruction，还是说是自由文本会好一点。然后他就做了这样一个实验，一个是就是由他们的自己的数据，还有一个就是去那个模板里面去采样一些就是人工去写一些instruction 的模板，然后去训练，然后肯定是其实是自由的好一点，因为问答的丰富性什么都是差很多的其实。对，这个想想应该是，对，这个其实在那个 Lava 也里面其实也是这样，也是证明了这一点。然后然后这里就是在不同的任务上，它的那个参数量和它的性能的表现，然后这条蓝色的是他们的嘛，然后其他的都是别的方法，目前的做法方法，可以看到它参数量非常非常小，都靠在这边嘛，但是它性能也非常的好，而且它没有统，就是有些模型它是用了 GPT 去做一些优化的。但是它其实并没有统计这部分的数据，就比如说有些这边有些模型它可能 GPT 优化了才会有那么好，但是它根本就没有用 GPT，它只是这么小的一个模型就能达到很好的效果，而且这个模型才200 MB，非常小。这个模型是，这个模型这么小啊？好像是我印象中是200多个 million，是不是？对，对，哦，那是比较小。然后最后是模型的效能。模型的效能就是说，首先是这个交叉上损失嘛，就是与标准的交叉上损失相比，它的那个它在训练期间引入查询图像作为
困难复利，其实就这个改变就很然有用后了。对就很有用，而且在很多上面效果非常明显，比如说在这个 DTIN 上它能有很多很多的提升，所以主我觉得主要可能还是因为这个策略。对，因为你不然的话，你查询出来就第一个拎出来就是你自己，对，你把这个对去掉对，了，你准确率一下就提高了。尤其是你看那个 top one 的意思是吧？这个第一个哪 r个？rating 第二个 rate r啊，at 对对对 one ，top 嘛，就是 one，top one 嘛。top one 的话，如果你不用，那就是自己呀、啊，对吧？对，用了之后，那肯定就不是自己，那就退学。那这个好理解的。然后还有一个就是模型结构，模型结构是换了 attention，第一个是换了 attention，就用了一个 cross attention，就是把文本作为那个。query 嘛，对 query，然后去做一个 cross attention，效果是变差了嘛。啊，还有一个就是冻结 encoder，效果也是会变差，两个都一样。这里是什么嘞？哦，还有这里它构建了一个1.4 million 的一个检索数据集，检索的数据库，然后它是。人工去构建了150个那种就是这种图像和这个查询的 case，然后去指去让它模型去选嘛，然后选出来的那个图像，它会根据就是让人工去评估啊。如果说人工认为它们俩都是相同的，就是就认为是平局，否则就是有一个效果会更好。然后是把三个人的那个评价，然后去算了一个平均分。可以看到，这就是在简单的视觉指令上，它的效果是和这个目前的搜查是差不多。然后，但是当那个视觉问题越来越复杂的时候，搜查就越来越弱了，但它会越来越强。尤其在超出视觉的，比如说刚刚这个 case，比如说是找到什么这个国家景区这种，它就效果会显著的提升。那你需要理解这个意义啊。对，然后右边是一个 case，就相当于左边这个是找到这个车，然后蓝色什么的，这个是应该是年，我记得是应该是年份不一样，然后这个是品牌，就是找到有一个品牌，什么一样的品牌嘛，然后两个包，是因为是品牌不一样，所以它能找出来，那边找不出来，然后这个是让它在显示的是道路的过程，所以它是能。找出来，还有这个是，这是那个 3D 的渲染图，然后它是只能找到渲染图，然后右边并不是，然后就是小结，总结就是说他提出了这个 MagicLens 这个模型，然后特别小，而且在多个基准上取得了很好的效果，在这个1.4 million 的啊不1.4 million 的那个图像池里面，人工评估表现它能够展现出。对开放视野指令的多意图的检索，非常好，然后超越了目前的一些检索方法吧，然后这就表明了他们的方法在现实搜索场景中具有强大的能力和潜力，差不多，那然就后反正就就是，是土豪呗，这个，我觉得这个文章就土豪呗，讲那么多就反土正这豪，个数据然后我但感也觉。有一些小技巧，但最主要就是说明它这个图像的重要性，它的模型它也是刻意把它的模型搞得特别简单，它对比损失，然后就是两个 vision 和 text encoder 就完了，也没什么复杂的，就是凸显它这个图像这个库做得好呗。对吧？它可以用到很小的模型、很小的参数，就能达到很好的效果。本质上还是这么回事情，数据应该是不开源，模型不可说能是开要源。开源。它搞得那么好，它不可能开源。它现在不开源，它就不后面就不可能开源。我感觉，行吧，行吧。